特斯拉这种车还需要专门找人花3万块钱给你定损吗？但凡在我群里待的时间超过2周的，每天看看群友的聊天，通过照片就大体知道这辆特斯拉的车损大概多少了。所以居然有人会花3万块钱找事故牛去定损，我真的觉得有点匪夷所思。很多人说全损最难的环节就是我进了 4S 店，让我拆车才能定，不拆不给我定损，我卡住了，没办法只能网上求助了。说有专业的钣金师傅能帮我去定损的，能给我拉清单，但是要收3万。我说你是不是傻？我讲过的吧，碰到这种情况的应对处理方式吧，找个老叔帮你去定啊，大家还记得吧？你真的需要有人帮你去定损，一个机修师傅一天的工资300到500，你出3倍，900到1000，让他陪你去定。你说这谁？这是我老叔，专业维修特斯拉10年，带上内窥镜，然后你的定损清单是不是有了？你花费的是900，不是3万哦。那肯定有人说啦，人3万还是帮谈的，谈什么？所有的避坑话术哪个视频里面没有？你是学不会还是不肯学？要 4S 店的定损清单干嘛用？就是跟保险的定损清单去做比对的。我们说过吧， 4S 店定损15万，保险抽出40米大刀，一刀砍掉8万，只剩7万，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个时候你手上是不是已经有2份清单了？一份 4S 店的，一份保险的，哪些是保险去掉的你清楚了吧？然后你就可以怼保险了，这个为什么给我去掉了？什么你说这个东西不用换？来，民法典告诉你谁主张谁举证，请书面说明为什么不用更换，有没有技术文件佐证，拿出来一份一份对。这就是一个真正想不被坑的人应该做的事情。理赔员一看你这么难弄，算了，减损的钱又不是全给我的，没有必要跟你硬拼。所以为什么要2份定损清单，明白了吗？这是要求保险出具车辆损失确认书之前最重要的2份清单。很多人定损都不做，上来就要确认书，这是谁教你们这样的？有人说，那我这900块钱也不愿意出怎么办？你真牛！那我上面第一句话就说了，但凡在我群里面待过2周的，大体通过照片就知道这车估损多少钱了。有人说这么牛吗？不是人牛，这是大数据牛。你看多了你也会估，所以这就是我常说的经验定损。那些理赔 4S 店专员天天见这么多事故车，怎么可能估损都做不了？你要形成这种条件反射，只要他们说不拆无法定损的，那就是准备难为你了。今天是不是又教了大家一招，让你们怒省3万块钱吧？